紧紧爱慕你。我的主，我要永远伫你的怀里，因无你阿爸伫你面前多多敬拜你，我靠无你，我敬拜你，我的主，我紧紧爱慕你。耶稣，哦耶稣，我灵紧紧靠慕。耶稣，哦耶稣，你引领我忧伤的心。我灵紧紧靠慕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这是一个充满神上帝祝福的日子。今仔日咱伫敬拜中间，咱把咱的焦点单单注视伫咱的主耶稣。所以要邀请咱三甲来祈祷。今仔日嘛是2023年最后的一日，嘛是神的主日。咱将咱今年所经历所有的痛苦，也是你即马拄啊咧拄着的忧愁甲忧虑的代志，邀请兄弟姊妹，咱即时全部拢交代到神上帝的面前，因为咱的上帝是赐平安的上帝，是为咱陪重担、陪劳苦的上帝。因为咱若是搭伫来排遮的重担，咱就无法度成做一个深心的人，来到主的面前来调起伊。所以要邀请兄弟姊妹，咱将咱的心重新来对准咱的上帝，咱将咱的困难来交托咱的上帝，咱三角来祈祷。那最后说，我们感谢了你。今仔日是个得胜的日，主啊，我们今仔日是个敬拜你的日，主啊，我们要带着一个敬畏的心来到你的面前，倒着前，无论我即马拄着什么的经历，无论是工课，还是身体健康问题，还是家庭的问题，还是人际关系的问题，还是经济上的困难，主啊，拢将一切交代在你的身手。主啊，我们从今仔日的焦点来重新来对准你，以我三角到你的面前来敬拜你，我们经历一个更新的稳定，主啊，我们感谢你。这是要邀请兄弟姊妹，咱三角来学乐咱的上帝，咱要逐天来学乐上帝伊奇妙的作为，来传扬伊的救恩，来相信伊是至关的神，是独一的主宰，尊荣伊。咱学乐，主啊，当阮学乐你的时阵，一切黑暗势力拢要对捆绑，一切黑暗的势力要被震动，恶者的作为要完全被消除。主啊，咱要敬学乐你，因为你是得胜的神。邀请兄弟姊妹，咱三角来学乐咱的主，咱三角来祈祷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，主你是神啊，得你作为神。主啊，我们学乐你，你的名是大有能力，所有的黑暗势力对敌拢要降服伫你的脚下，要来呼求你的名。主你的大能要临到，要刷去阮生命中一切黑暗甲惊吓。主啊，恳求你拍开阮属灵的目睭，互阮看开你是独一的真神。明白你是阮生命唯一的救主。主你的名是耶和华尼西，你是阮得胜的君王。我要宣告，你要带领阮来得胜，赢过一切对敌的计谋甲白贼，互万民归伫你的名的主。你是全能的主，求你伫阮的生命中全然来掌权。求你看顾阮的新生人，拢得到平安，有健康的身体，灵命持续的增长。感谢你为阮陪伴一切阮所需要的，互阮脱离一切灾害，因为你是赐丰盛稳定的主，伫阮生命中间。我们将一切献上阮的感谢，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圣尊名。我的主，我要永远伫你的怀里，因无你阿
阿爸伫你面前多多敬拜你，我脚无你，我敬拜你，我的主，我真心爱慕你。耶稣，哦耶稣，我灵真心爱慕。耶稣，哦耶稣，你已伫我忧伤的心。这是邀请兄弟姊妹，咱伫咱的上帝面前，咱来认罪，为着咱所犯的罪，咱献上咱的祈祷，伫主的面前，恳求主，咱出声来祈祷。主啊，这是一个感谢你，你保护咱呀，洗净我所有的罪，所有生活的都有做本性，常常来做歹，当然是行好。常常来犯罪，你的这个浪费你的文书，主啊，总是你拢知道。亲爱爸爸，阮知阮深深来得罪你，阮嘛无介意阮现在的处境，啊，毋过阮真正是无法度来家己来救阮家己，主。求你怜悯阮，因为阮本是软弱。你嘛讲，恁爱圣洁，因为我耶和华恁的神是圣洁的。佮讲，恁爱归我为圣，为我耶和华是圣，要叫你甲万民有分别，互恁做我的名。主啊，阮愿意将做圣洁，归你为圣，做你的子民。现在，阮的心向你来天开，求你用信心来管压阮、充满阮、更新阮，降落圣洁的火，烧尽阮内面一切所不洁、无清气的、无属于你的，互阮成做一个圣洁的器皿，是你所喜意的，是互你使用、互你的圣工来使用的。感谢老主。主，我们将一切荣耀归于你，奉耶稣基督的名祈祷。阿门。这时邀请兄弟姊妹，咱嘛为着咱富强教会来祈祷，恳求上帝来希望咱富强教会是一间传福音、学习主的样式，兄弟姊妹和睦相处，彼此接纳，让富强教会成做一个有听的教会。成做这个社区的亮光、祝福的管道。咱嘛常时为着咱的牧者，终日同工，每一位会友来祈祷，互咱大家拢有一粒谦卑的心、顺服的灵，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咱的上帝，来领受上帝的恩典。咱嘛为着富强教会大家家庭甲病痛中的肢体，咱献上咱的祈祷，咱三甲出声来祈祷。主啊，感谢你。主啊，感谢求你持续使阮伫咱富强教会，互众兄弟姊妹心中充满信心、疼心甲愿望。咱富强教会继承传统的优良的传统，是一间充满上帝疼的教会。人人成做基督传播福音的精兵，人人有利好大志，军队牧师团队来追求同一个日常，同心遵守大使命。互万民成做基督的门徒，互阮生命中持续做福音的见证，传扬主你奇妙的救恩。主啊，求圣神你添加阮听的力量，互阮爱心也甲疼人，互阮兄弟姊妹时时祈祷追求主的心意，互阮以基督的心为心，以上帝的意念为意念，互你伫阮的生命中来掌权，活出你生命的见证。主，我们献上我们的祈祷，伫你的面前，我们感恩恳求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阿门。耶稣，哦耶稣，我灵亲近。
忧伤的心。像是咱为着台湾的平安、经济、社会的和谐，即真正甲两岸和平的相处，咱献出咱的祈祷。咱嘛为着主来兴起咱所有会友，来成做一个祈祷的军队，咱嘛献出咱的祈祷。咱嘛为着咱家己愿意回应上帝的呼召，成做上帝宝贵器中的器皿来祈祷。咱嘛为着这世代的少年人，和少年人喜爱欢喜进入来教会来敬拜上帝，献出咱的祈祷。愿上帝来复兴台湾正教会，成做台湾百姓的祝福。咱最后嘛为着2场的礼拜牧师要传讲的信息，甲所有的服侍同工，咱献出咱的祈祷，咱时时三角出声来祈祷。主啊，咱感谢你，主啊，咱为这个世代来祈祷，这世代我都来主愿主你来是主圣神来感动后一个世代，神的圣神要伫这个青年甲儿童的世代，甲是每一个同胞都来同在，来破除世界的谎言。主啊，我们能够要去锻炼你，主啊，信念要变化。主啊，你是掌管天地的主，万物都袂是你的管，你的脚的。阮来到你的面前，特别为着阮所徛你的岛屿台湾来祈祷。主啊，免为着阮所犯的，所来得罪你的，阮求主来赦免。主啊，恳求你来带领阮这个国家，带领阮这个岛屿。主啊，你的光来遍照规个台湾，互阮伫这个生活中，主你为你得到你的平安甲保护。主啊，免凭感谢你。主啊，免恳求你来透过阮这个世囝，互这个世囝拢会当欢喜来进入教会，来成做主你的精兵，然后你来使用。主啊，们也从今仔日张牧师2场的讲道，2场的讲道信息传主恳求你的信心甲三角地地，互伊嘴里所讲出的，拢是对你来的话语，互所有会众拢会当领受对你来的恩典，互讲的甲听的拢会当受到造就。主啊，献上阮祈祷伫你面前，帮阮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阿门。我的主，我要永远伫你的怀里，让你趴伫你面前，多多敬拜你。我脚无你，我敬拜你，我的主，我真心爱慕你。耶稣，哦耶稣，我灵亲亲仰慕。耶稣，哦耶稣，你一定我忧伤的心。就是邀请兄弟姊妹，咱来三，咱就为座为中，咱来起立，咱三角来敬拜咱的上帝。耶稣，我灵亲亲仰慕。我的主，我要永远伫你的怀里，仰慕你，趴伫你面前，高度敬拜你。我脚无你，我敬拜你，我的主，我真心爱慕你。耶稣，哦耶稣，我灵亲亲仰慕。耶稣，哦耶稣，你一定我忧伤的心。主啊，你医治阮忧伤的心，你赐了阮平安喜乐伫阮的生命当中。主，我们来大声来欢呼，来学乐你。
咱们大声唱歌，称颂咱的上帝。大声欢喜唱歌，称颂我的王。大声宣扬乐，哈利路亚！来到主宝座前，尊崇乐意，咱就欢喜快乐，来到主的面前。你是创造主。你是我拯救，你就想我的是主，上大的祝福，你是丰盛的福，大声欢喜唱歌，称颂我的王，大声宣扬乐，哈利路亚，来到主宝座前。尊崇乐意，咱就欢喜快乐，来到主的面前。你是创造主，你是我拯救，你就想我的是主，上大的祝福，你是丰盛的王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带我。耶稣我君王，我乐你。你是创造主，你是我拯救，你就像我的是主，上大的祝福。你是丰盛的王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带我。耶稣我君王。大声欢呼唱歌，大声欢喜唱歌，称颂我的王，大声宣扬乐，哈利路亚，来到主宝座前，尊崇乐意，咱就欢喜快乐，来到主的面前。你是创造主，你是我拯救，你就像我的是主，上大的祝福。你是丰盛的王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带我。耶稣我君王，我乐你。你是创造主。你是我拯救，你就像我的是主，上大的祝福。你是丰盛的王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带我。耶稣我君王，我乐你。耶稣我君王，我要乐你。耶稣我君王，我乐你。耶稣我君王，我乐你。天顶大开，你的荣耀降落来；天顶大开，你的同在降落来；天顶大开，你的荣耀降落来。万国乐你。你是荣耀君王，你定地下已敬拜，阿罗耶稣基督是宝贵的你，你定地敬拜直到永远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大开你的荣耀降落来，天顶打开你的同在降落来，天顶打开你的荣耀降落来，万国乐你，你是荣耀君王，
天顶地的，他已经拜。哦，罗耶稣基督圣洁有个荣耀归于你，天顶地的，敬拜的到永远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天顶地的，他已经拜。哦，罗耶稣基督圣洁有个荣耀归于你，天顶地的，敬拜的到永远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上帝着天家，咱着学乐意，好万民祝我归恩义。上帝着天家，咱着学乐意，保做真敬拜有无停。恳求上帝支持咱三甲天地，上帝着天家，咱来学乐意，学乐意献出了直到永远。好万民祝我归恩义。上帝着天家，咱着学乐意，保做真敬拜有无停。天天大归你的荣耀降落来，天天大归你的同在降落来，天天大归你的荣耀降落来。万国学乐你，你是荣耀君王，天顶地的，他已经拜。哦，罗耶稣基督圣洁有个荣耀归于你，天顶地的，敬拜的到永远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